陈讲师有要实验看看。有啦，陈讲师这对这门个。已经就两个直接抓。人家后来陈讲师气泡嘛。惊时间啊嘛，我紧惊时间我就讲，啊是要下课。好啦，我紧。咱先讲第一个啦。在西藏内底吼，西藏的修持法门吼，密宗嘛吼，它是因为修这项门。西藏的修持法门哦，它是密宗哦，它有它很独特的一个地方，哦。那在西藏里面哦，因对这个所谓的上师哦，上面的上师对师哦，上师方面他们是在修持里面一定要有上师的这个位阶修持哦，但是你袂使你不是无师自通啦，咱的迄个经典上所讲吼，是唯因法这个吼，嘿啊，无可能讲你会当无师自通吼。所以在这个咱讲这个修禅定内底吼，修咱的自性，修这个灵性内底吼，这个物件伊的这个范围吼足大的，咱认真讲来上好处理的，还阁是咱的这个有形界，无形界迄个世界吼是非常的大，迄捌袂了，哦，所能够想到的，或是所能够知道的，也只是一个皮毛。啊，即摆按皮毛这个所在来讲，我嘛要讲了是一项吼。比如讲，因伫遐咧坐时阵，会晃动来、跑来，迄个吼。迄一档个又是几个啊？我知，我了解，我了解，迄个咱一般来讲吼，点传师所讲的迄个点吼，就是一般咧修持即个禅定，即个灵修内底吼，因深开始所念，实际上因是依着即个境，依着有即个禅，包括即个上师的禅，包括因一般灵修咧讲吼，讲伊的即个先天禅都未来伊的书是啥物啦？哦，他已经有设定一个咱所谓的一个标的在那边，有设定几个标的。啊，设定迄个标的吼，这个标的是虚是假吼，这看咱徛伫咧什么角度来讲，看咱徛伫咧什么角度来讲。譬如讲，认真讲来，咱即摆咧修的讲，做咱咧修的是迄个回归咱的离天吼，等于迄个回归咱的即个老母娘吼，老母娘。啊，你甲看咱讲。弥勒祖师也好，咱的这个观世音菩萨也好，甚至所有的仙佛也好，尤其是咱在咱的吼，伊拢会甲咱讲，咱要找回咱的先天，咱来拿修持，所以真济即个在无共款的即个法门内底吼，伊会讲比如讲即位是属于即个观音法门的，伊的即个咱讲或者即个灵命是按即个观音迄边来，真奇妙、真巧妙的所在哦。本身伊徛甲迄个所在时伊自然家己对迄个观音法相，也是讲伊是如来佛祖，也是讲伊这是即个即个八仙神王的伊自然行甲迄个法相的时阵伊自然家己内心有一个真特殊的感觉。参头拄仔咧讲拄着狗仔会惊袂惊，还是啥物啥迄个感觉上家己内心有一种有所感但是毋是等号是有所感的感觉不过一旦咱甲迄个目标甲确定了、甲设定了后，真奇妙，迄个感觉伊阁愈强烈，伫咧强烈的即个要旨内底咱迄个当下咱人的即个人性也是还那个时候不是清净人性，迄也阁是咱的神心神性。
啊，迄个善心善性内底吼，伊拄着头拄仔讲的迄个标的，伊的师傅也好，伊的即个上师也好，伊先天的即个机器也好，看着神佛也好，简单讲就看着神佛也好，伊自然内心所产生的，咱讲迄种悸动，迄种悸动内底有一种有的是忏悔的悸动，啊，有的是伊本身真欢喜的一个悸动，有的一种是咱袂属于一般人灵修界，因所讲就讲我看到无灵，毋捌看过无灵，当中医看到无灵真欢喜的悸动，不管倒一种但是伊的前提之下，拢抑阁是头拄仔咱所讲的，他内心伊是有迄个事先已经有迄个标的，迄个心念，虽然迄是一个善念，正常的善念，伊是有一个标的这是一个后面来讲你咧讲的他会去哭啦，会去那个至于动的情况这是咱所谓的一个气脉，磁场气脉。简单讲就是气脉，莫讲磁场，咱就讲磁场会较会迄个气脉，迄个气脉，头拄仔咧讲，咱人的即个啥物，12脉12经脉本来通的本来通的但是后要讲也不是那么好通但是伊会通，参咱回归先天的通一点仔无共，接袂着线，咱所谓的接袂着线是啥？以前人咧修持讲要打通任督二脉，但是如果任督二脉若袂通的话，咱人根本就无可能有法度去成就伊成。但是伊的通内底，以即个道家的即个修士，迄个修内史内经图内底伊讲咱还阁毋是全通，咱还阁毋是全通，咱是照后天的通，先天一点，伊还阁无法度贯通，所以咱来想民俗一致好啦，即摆讲迄个气脉，迄个气脉，迄个律动迄个气脉律动真侪情形其中一种情形就是讲，咱接受迄个气迄个气伫咧咱的身体产生的迄个气脉律动内底，它是一个自然本能反应。但迄个自然本能反应内底，咱咧讲有人会有人袂是安那，真简单这个人，伊若下迄个人，事实上他很容易进入到一个境界里面。但是是什么境界？但是是什么境界？可能是咱头先所讲的迄个标的境界，嘛有可能是其他方面的境界。因为咱头先一开始要讲的，这个无形界，伊的迄个广泛，抑阁比咱有形咱看的到，抑阁较深化，抑阁较深化，阁较复杂。所以后无法度讲，后嘛无了解全貌啦也毋是讲干那无法度讲，无法度了解全貌所以伊会产生即个物件，但是产生即个物件，伊参咱的心，抑阁是有关的。头先讲为虾米会有人会有人会，有人会有人会，除了伊本身伊的根气以外，佫包括着伊的即个心门，包括伊的心门道家咧讲你的心门你拍开也拍不开，迄个心门真简单，嘛是有做清净，只是伊的清净。静心在什么忘法？但是你忘，莫甲想讲，迄就是歹，歹势。只要是对，拢是就是安尼。好来，在这个西藏内底，因的这个修持法内底它也不是只有这么简单。那这么简单，就无世界各国的人士，包括西方人士，拢围到西藏内底咧修持。确实，伊的上乘法内底，确实是有法度明心见性。除了明心见性以外，
伊的修持内底的密宗之法内底，伊的这个咒语神通是非常广大，但是还是不离这个心，甚至像这个先前你所讲的咱看的可能还阁是去学习。啊，你若因遐仁波切，真正是已经大家非常悬的程度，上师仁波切因咧修持，是用因坐来，是会当背。啊，后仔讲的毋是我亲眼所看啦，毋是我亲眼所看但是确实，这是事实的代志，这是事实的代志。啊，嘛毋是西藏，因咧庙才有法度安尼。伫咧咱的这个过去的这个上师大经内底，原来是安尼。林冲哥包主任嘛讲一件，讲迄个西藏迄个话，是真正的安尼，是真正的安尼。好来，啊，但是迄个物件，咱头仔后仔一直讲讲几落项，但是后仔拢讲心拢讲心所以在咧修即个禅定内底，伊也是基本，也是按咱的即个心性方面。心性是一切修持法门内底伊的基本，但是心性即个物件真趣味，真趣味。心性是啥物？道是啥物？自然是啥物？那头先咧讲的，到底好来是要走也毋走？是要举棍仔举迄落介烧命，还是歹烧命？又要干要讲什么？心，啥物叫自然？今仔日我著想无到遐，看到好远来，我著要紧走啊啦！我淡仔迄落对无？啊，你讲啊，你走毋对哦！啊，你即个修道者，你看到好你著走，无走伊惊著惊死。莫讲伊有法度进入禅定，是毋是安尼？但是如果伊本身这个修持者，伊本身看到好，伊甲好看参狗啊，看参狗遐，都差不多呢。为什么？假啦，迄哪有可能遐厉害？人伊都唔走。人伊就袂叫好教，以后要讲也是心，但是这拢是伫咧师兄你头仔所讲的《道德经》内底，伊咧讲的这个主旨。《道德经》是一部伫咧咱的生活之中，咧修持这个心性内底，运用伫咧咱的生活之中，一部咱头仔所讲的念是真理之用。伊真正甲即个真之用讲甲足彻底，所以后仔一直咧讲，绝对不是圈跟叉。后仔毋是讲咱因为讲这项代志，不是圈跟叉，讲一样代志不是圈跟叉。不是这个，后仔毋是那捌后仔了解后仔不会针对什么人针对什么事，针对什么物，单纯去说一个东西，是安尼。只是这个经典已经出。经典的真处，经典就是有当着讲出来时，拢会去安那，拢会去插着咱的心，拢会去好像咧去讲着咱的问题，也是拢会互咱产生一种感应，因为安那，所有法拢是因为咱每一个人这个问题，伊才会去讲这个法，所以每一个法讲出来，每一个经讲出来，拢会去从咱本身产生甚至感觉去插着咱的良心共款，这就是伊的奇妙。所以，咱的前贤所讲的，拄着好要安那自然之道是安那，当迄个当下，你该安那就是安那。但是迄个安那内底，咱还阁有一个啥？咱还阁有一个头先讲，咱还阁有一个善念，因为修持内底伊咧讲善念绝对比狂念、比迄个恶念好足济。唔好认为善念就唔好，唔好认为善念就唔好。但是迄个善念内底，自然会甲咱讲，有啊，我
看到好，我就紧走；有哪看到好，我就要想要甲抬，要甲迄落。有遐代志发生，咱才会知讲原来还有人拄着好，还佫有走，好还佫有甲加，甚至只好还佫会摕便当来互食。哦，知有啊无啦？应该有啦。这就是大道理玄妙。玄妙毋是要讲神通啦，若干咱要讲神通，免遮会经典。玄妙嘛，毋是干那要甲咱讲一寡形而上，讲一寡咱做袂到，拢毋是。但是要甲咱教啦，要甲咱教真正，在即个宇宙真理大道真理内底，啥物是自然之道？迄个自然之道内底，佮强调一个生生不息。即个生生不息，即个生是一个真强大的力量，包括咱的迹象。迹象如果是干那进入了，讲咱嫌叮当就嫌叮当，泰山崩于前面不改色，对啦。伊咧讲的是啥？无对。但是如果若是安尼插石头，有啥物无共？石头嘛袂叮当啊，对吧？泰山崩于前，伊嘛袂叮当，后来伊嘛袂叮当啊。啊，对咱石头就好啊，我哪会恁哪会收？不是，绝对不是。如果没有这个生。生生不息的生，如果无极生太极，无极生太极，不是上天老庙上天天父明明上帝啊，啊，就应啊无来无极生太极咯，无啦吼。所有的经典内底咧，甲咱讲即个自古以来、开天以来，无迄个无聊咧无极生太极啦吼，就这项自然生生不息。啊，所以咱要修。但是伫咧遮内底有真大迄个生生不息，而且即个特质，迄个特质是啥？当咱修到迄个程度时，咱自然了解迄个特质是啥。咱看人艰苦，看人烦恼，看人伫咱面头前都已经要迄落啊，嫌想都免想，手就自然进来。听人咧艰苦，嫌想都免想，咱心就自然就生生，咱就想要迄个，这种本质。这种本质，这个本质嘛是做真，啊，无人甲你讲你着爱耍啊，啊，无人甲你讲手着爱迄个，咱着修炼真，是安尼。啊，这个真是对安那，对这个宇宙有益，因为这个宇宙对咱安那有益。那像咱梁山兄所讲，咱去做关怀，去自然会去做关怀去迄落，毋是咱去甲关怀，咱着很大呢。咱就三兄嘛，定咧讲，是咱着较大呢。如果无因遮，咱嫌要做功德，咱嫌要去人服务机会就无。好人想我人跟你讲，你讲你要钱才会人做，所以爱感谢，爱感谢。啊，所以这就是安那，咱着真心，但是嘛像点咱师傅讲的，若要讲的清楚，若要讲的迄个吼，安尼都毋是。安尼就毋是倒位装猫啦，讲袂清楚啦吼。